正法冇啦，只有呢个形象，形象唔等使噶。样子系冇乜用处噶。如是众罪消灭唔到噶啦。我哋出家人冇乜嘢忌讳，要讲真话嘅。有一啲出家人呢，日日同别人超度，最后自己死咗仲要堕恶道。你谂一谂，睇佢能唔能够度得到人呢？呢个唔系现成嘅例子摆喺呢度咩？我哋亲眼所睇到嘅出家人临命中迷惑颠倒，嗰、那个相非常系难睇啊，唔系睡相啊。佢唔系日日喺度远梵歌现油灯咩？日日喺度读经咩？你木原居士前日报告讲俾我知，有位出家人每一日从半夜十二点钟就起嚟念经，一直念到乜嘢经都念，到最后临命终嘅时候，人哋叫佢念阿弥陀佛，佢就举个拳头，迷惑颠倒走噶。所以呢个地方第一个条件是正法住世，先至有呢个效果。正法冇啦，装成呢个样子是冇效果的。过去李炳老时常同我哋讲，唔怕冇庙啊，就怕冇道啊。冇庙冇关系，只要有道都能够超度噶。真嘅能超度噶。我哋喺谭虚老法师嘅《影尘回忆录》里面睇到嘅八载寒窗读论严嗰段，人哋系冇庙嘅，人哋有道啊就能超度啦。要知道啊，远梵远盖系乜嘢意思呢？梵是佛门里面的其次啊，是乜嘢用途嘅呢？是召集你大众听经闻法共修嘅，是呢个意思啊。前面我哋曾经读到嘅，我仲特别叫同学注意啊，翻。从宝盖上面决定不可以用佛菩萨的名号，不可以用佛菩萨的形象，为什么呢？这个是供具供养具，不可以用佛菩萨来供养佛菩萨的，那成什么话？我们地藏菩萨旁边大殿上的远幡，翻译是写南无地藏王菩萨，用地藏菩萨去供养地藏菩萨，我哋要改啊！别人唔好理佢啊！所以翻从宝盖唔受佛菩萨嘅名号，知道呢个系供养具。我哋要供养
是以我哋自己虔诚嘅心去供养，咁先至好啊！冇正法呢，你选翻藏宝盖，咁只系一个样子嚟啫，冇内容啊！好似我哋而家念佛堂。这个是应当要远翻的啦，讲堂远从啦。今日讲经，在过去这个是讯息啊，通知大家，我这个道场今日讲经啦，我哋嘅旗杆上啊挂这个标志，人哋一睇就知道今日道场有经讲，今日道场有共修，翻是共修。而家呢，呢个系一种纪念，因为都市都系大厦林立啊，你挂嘅旗帜外面嘅人睇唔到嘅。而家我哋用报纸广告，用电话嚟传达，呢个就系。翻从的意思啦，盖呢是宝盖，这个是悬挂在佛像的顶上的，它表法的意思是防止污染。我们今天讲的环境保护，用乜嘢方法嚟防止污染呢？要讲经说法啦，讲经说法就系防止污染啦。时时刻刻提醒你，帮助你觉悟啊。所以你要明白意思啊，要真正去做啊。由此可知，远翻就是提倡共修，远从就是讲经说法，明实相符啦。燃灯是表什么呢？舍己为人啊，燃烧自己，照耀别人啊！而家嘅话就系牺牲奉献，利益众生，你系真嘅燃灯啦。所以要明白，全系表法嘅。大家唔明呢个意思，你总表示冇人明白，冇人知道佢起乜嘢作用呢？所以一定要大家都明白，大家都明白啦，一定要把佛嘅经教讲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然后以啲现象先至能够产生效果嘅。或转读专经，你睇上面用一个转字，读经为乜嘢？转读专经呢？转系乜嘢意思呢？转变我哋嘅念头啊，读经啦，我哋嘅念头都系六道轮回嘅念头，轮回心转过嚟学佛菩萨，
转轮回心为菩提心，转轮回业为菩萨业。学佛，佛不在世了，怎样个学法呢？只有依靠经典三宝，佛在世的时候三宝具足，以佛为大一，佛不在世，只有佛的形象留在世间，给我们做个纪念，以法宝为大一，依教奉行啊，所以要读经啊，要研究经义，读咗要能解，解咗要能行。或供养佛像及诸圣像，圣像就是菩萨像啦。供养佛菩萨形象有两个意思，一个意思是报恩的意思，如同我们中国人家里面供祖宗的牌位一样的，慎终追远，返本报此，报恩的意思。法菩萨是我们的老师，念念不忘老师。第二个意思，见贤思齐，我要学到跟他一样，把佛菩萨的形象时时放在我们的眼前，提醒我们我要学到跟他一样。我供养观世音菩萨，我就希望我要成观音菩萨。我供养阿弥陀佛，我就希望自己成阿弥陀佛，要跟他一样，是这个意思。乃至念佛菩萨及辟支佛名字，这个又是一段了，又是一种方法了。念佛念菩萨的名号，这个比前面更简单。佛菩萨的名号里面的含义深广无尽的，名号功德不可思议。我们要知道名号里面含的意思，一定要把自己的圣德念出来。佛的名号是圣德的名号，菩萨的名号是修德的名号，圣修不二。念观世音菩萨，观世音菩萨大慈大悲，念这个名号，把自己的慈悲心念出来，这个叫念观世音菩萨啦。念地藏菩萨名号呢，是把自己孝敬的心念出来，这个是地藏，地藏是孝敬。文殊是智慧，
普贤是实行真做的。所以念菩萨名号要这样念，那就真有功德了。佛的名号圣德，念释迦牟尼佛，释迦牟尼佛仁慈清净，释迦是仁慈，牟尼是清净，念念以仁慈的心对待一切众生，在一切境缘当中布施自己的清净心。如果是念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念阿弥陀佛呢，阿弥陀佛是无量国，国就不迷了，国心不动，所以念一句阿弥陀佛叫一心清念，念到极处就得一心不乱，一心是不动心，心总会受外面境界所动，我哋六根接触外面境界，仲会起心动念，嗰、那个唔系阿弥陀佛啦。阿弥陀佛嘅心接触外面境界，不起心，不动念，冇分别，冇执着，呢、这个就叫阿弥陀佛啦。我哋能知道咁样念法。咁临命中人一力以根，永为道种，呢、这个功德大啦。我哋念佛嘅力量，而家我哋用波嚟讲，大家就好明白。呢、这个念力就系波动。真诚的心，清净的心，这个波是无比的殊胜的。人虽然死了，他的意识还在那里，他还会去投胎的。我哋讲阿赖耶识仲喺度啊，呢、这个就讲或问在本识啦。阿赖耶识佢仲喺度活动，活动佢亦有波动啦。我哋呢个波动可以同佢嘅波动起感应道交嘅作用，咁样就系加持啦，咁样就系佢得到嘅利益。帮助他在他的阿赖耶识里面种落佛的种子，种子的力量的强弱在乎我们念的人，我们念的人明理，念念相应，那这个种子的力量非常强大了。如果我们不明这个道理，亦合掌恭恭敬敬念一声南无阿南无阿弥陀佛，这个力量就比较弱。有没有好处呢？有的，不过一生得不到。这个讲我们修福的一些方式，这里是举几个例子。是诸众生所造恶业，计其感果，必堕恶趣。这个计呢，就是我们客观的观察。我
我哋谂一谂啊，佢一生所做嘅业啊，你知道因就知道将来嘅果报啦。法讲得好好啊，欲知来世果，今生作者是。佢一生所造作嘅系乜嘢？谂一谂，佢将来应该落喺边一度啊？如果佢做嘅恶业多，必定堕恶道啊！喺恶道里头，包括地狱、饿鬼、畜生三恶道。一个学佛的人观察就很清楚了，从一个人他的习性、他的嗜好、他的作为、处事待人接物，就能够判断他日后去哪一度。原是眷属为临终人修此圣恩，圣恩是讲供养佛菩萨，供养佛菩萨。诸位特别要知道啊，决不是在事相上的供养啊，事相上的供养你就得到这个殊胜的果报，那不是变成贿赂了吗？啊，有罪业就比佛菩萨多送一些礼物，他就保佑你。这个不单止无福啊，还做更重的罪业啊。为什么呢？我们心目当中把佛菩萨亦当做贪官污吏来看待了，你说这个罪重不重啊？不单止对亡人没有帮助，反而加重他的罪业啊。所以一定要知道认识后头是有表法、有修持功夫在里头的。不单止我们自己依教奉行，而且表法仲能够劝导大众，你如法修行，这个功德就大啦。圣恩是从这个地方讲的，他的罪业才能够消灭。前面光目女和婆罗门女做的那个是一个好样子来的，我们要细心去观察、去体会他们是怎样的修法的。再看底下一段经文，若能更为生死之后七七日内广做众善，能使是诸众生永离恶趣，得生人天，受圣妙乐，现在眷属利益无量。这个就是讲人死了以后，在现在风俗习惯里面做七，做七的来源就在这里了。为什么要做七呢？七要是怎样来做法才对亡人真正有帮助呢？这个道理我们要明白的。佛在经上讲给我们知，多数人死了以后不是立刻就去投胎的，死了之后还有一段时间，这段时间叫中阴。
在人道人生失了，还未有去投胎当中一段期间。这一段期间佛在经上讲，大多数人是49日，7个7，大多数人都去转世去了。这个要看他的行业落在哪一道，他就受果报去了。在一段期间当中呢，他每7日有一次变异生死。这个生死在他来讲是相当痛苦的，那比他做这些佛事来减少他的痛苦，增加他的福利。所以叫你在77日内广做众善。如果77、49日日日都同佢修福，咁佢嘅福报就大啦。好，世间人系到7日修一次，总比唔修嘅好啊。佛再讲咧，系49日之内日日要修嘅。这个先至系真正嘅帮助。这个愿就非常殊胜啦。而家家亲眷属要明白呢个道理，呢个系自他两利嘅。而修福嘅方法呢，前面讲嘅办法好啊，诵经念佛同佢回向。这个是最有利益的事情。修福广做众善，这个里面包括很多很多的。以诵经念佛回向为主，如果他仲有能力将亡人遗留落嚟嘅财物广行布施，咁佢嘅福报就更大啦。都要能够懂得明了，家亲眷属能够替佢做。是故我今对佛世尊及天龙八部人非人等，劝于阎浮提众生，临终之日，神勿杀害及造恶缘，歪制鬼神，求诸妄量。这个是地藏菩萨大慈大悲同我哋讲出呢啲事实嘅真相，然后我哋先至知道民间好多好多嘅呢啲做法，对于死去嘅人大大嘅不利啊，对佢哋真系毫无帮助嘅，加重佢哋嘅罪业。这个做得好残酷的。菩萨在世尊面前与会众有天龙八部人非人等，给他们做见证，证明地藏菩萨所讲的话句句真实。他为什么不讲诸佛如来及大菩萨来做见证呢？诸佛如来大菩萨明白，他知道得太清楚了，
俾呢啲诸天鬼神嚟做证明，劝导阎浮提众生喺临终之日要谨慎，决定唔能杀生，决定唔能做恶缘。所以人过世啊，要同佢办后事，要邀请家亲眷属、佢嘅亲朋好友喺聚会里面，有好多就杀生食肉噶，拜祭鬼神。这个都是做罪业的。这个是我们随时随处都看到的。我们要想为亡人祈福，仲要杀害众生去祭祀，我哋仔细谂一谂，唯恐呢个亡人再生嘅时候杀业做得仲唔够啊，仲要俾佢加一啲啊，咁唔系就呢个意思咩？唯恐佢堕落得仲唔够深，仲把佢塞落佢一啲，系做呢啲咁嘅嘢。絕大的錯誤啊！這個道理要多想一想啊！下面這個才講出所以然的道理啦。為什麼不可以殺害？為什麼不可以造作惡緣呢？何以故？以所杀害乃至拜祭无千毫之力利益亡人，但结罪缘，转增心重。这个开始我们决定不能够疏忽的。要紧紧咁记住啊，因为呢种事情我哋时常会遇到嘅，一定要讲清楚、讲明白，俾佢觉悟啊。拜祭鬼神于亡者，确确实实冇一丝毫嘅帮助嘅。决定唔好打妄想啊！佢造作嘅罪业，我哋拜祭鬼神，鬼神会原谅佢啊，鬼神会赦免佢啊，冇呢个道理噶。世间或许有一啲贪赃枉法嘅，鬼神里头冇噶。中国古书里头所讲嘅聪明正直之为神，所以呢啲巴结鬼神、嫌微鬼神、希望鬼神能够原谅赦免，呢个系一种错误嘅心理，呢个系一种犯罪嘅行为，边度能够得到帮助嘅呢？所以呢种做法但结罪缘，明白呢个道理嘅人，我哋世间婚丧喜庆一啲宴会当中，决定唔能杀生嘅。杀生
咁就係呢兩句話啦。但結罪緣，轉爭心從。呢部經上講得多，講得詳細啊。慶生造壽，你希望長壽，你殺害呢啲眾生，你能得到長壽咩？人有老苦，有病苦，臨命終嘅時候，那個苦嘅現象，我哋睇起嚟都唔忍心啊！佢為乜嘢會有呢啲現象呢？佢唔明道理啊！一生當中只知道同眾生結罪緣啊！即使係世間大夫長者，亦唔能夠避免。富貴人家死嘅時候，造作種種嘅業障，我哋親眼所見嘅。世間豪門貴族，他們死的時候都是很長一段期間的病苦。現在所說的老人痴呆症啊，到末期的時候人事不省，家親眷屬都唔認識啊！迷惑顛倒，喺種狀況之下，去喺邊度去呢？當然係沙漠度啦。佢一生再發達、再輝煌，死咗之後墮沙漠度。你話佢有乜嘢成就啊？不如世間一個貧賤之人，老實念佛，人哋嘅前途係到西方極樂世界去造佛啦，邊度能夠同人哋相比啊？所以你在这个世间得到亿万的财富，亦比不上一个念佛往生的贫穷的人，比不上啊。我们看到的，人家预知时至，自在往生，没有病苦，企住走的，坐住走的，这个叫真正的福报。这个才是人生最高的享受。临命中最怕的是迷惑颠倒，臨命中一迷惑顛倒，連助念都幫不到忙的。助念必定是這個人走的時候神志清楚，一直到斷氣都清楚，都不迷惑，這個助念是幫大忙了。他能夠一心跟住念佛，決定得生淨土。所以我哋自己要想到啊，自己将来临命中会唔会迷惑颠倒啊？要想自己临终不迷惑颠倒，一定要去修复。
我哋中国人讲五福啊，五福最后一条，用而家话嚟讲，好死啊！咁真有福啦，好死决定有好生啊！就系讲你来生投胎一定系善道，呢个系一定嘅道理啊！如果死嘅时候迷惑颠倒，呢个善道就冇份噶啦。由此可知，我哋喺一生当中决定唔同众生去结冤仇，决定唔可以伤害一个众生。众生都是凡夫嚟嘅，你伤害佢，佢怀恨在心，佢永远唔会忘记噶。找到机会佢就报复啦，冤冤相报，了结无期啊！唔单止唔可以杀害众生，令众生生烦恼嘅都系罪过。我令众生生烦恼，众生就会令我生烦恼，冤冤相报啊！所以菩提道上要一帆风顺，要记住呢两句话，唔可以同人结怨。佛教俾我哋同大众接触，要和颜爱语啊！我哋要时常想到，我哋用乜嘢态度对待人，人哋用乜嘢态度对待我哋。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啊！这个里面的含义好深好广啊！再看底下一段经文，假使来世或现在生得获圣分，生人天中，愿是临终喜诸眷属，造是恶因，亦令是命中人殃累对，便晚生善趣。呢段讲得好啊！这个是事实。假使来世，是讲临命中的人已经死了，死了之后，那就是属于来世了。或现再生，是这个人还未断气。但是这个人再生呢，是个善人，是个好人，自己没有做什么罪业，因为他的家亲眷属杀生祭祀，卖祭这些鬼神来求诸妄想，妄想就是邪神邪道了，病重啦，病危啦，求这些鬼神来帮助，不知道他做的是罪业，杀生祭祀，杀生就是为这个病人，他本来是可以生善道的，得生人天中的，
许生善道嘅，因为家亲眷属做呢啲罪业，呢个罪业佢要承担嘅，佢要到阎罗王嗰度去辩论，所以生善道就阻迟咗啦，晚生善趣。如果已经断气啦，佢喺阎罗王嗰度仲要去辩论，耽误咗佢生善道嘅时间啦。如果冇断气呢，佢喺病床上种种嘅痛苦啊，佢嘅神魂喺嗰度辩论，呢个系真噶，唔系假噶。所以学佛嘅人啊，临终嗰个系我哋关键嘅时刻嚟嘅。身边照顾你嘅家亲眷属一定要知道呢个道理，决定唔能够做错事情嘅。所以而家拆中须知呢，古书里头系拆中尽量，文字比较深，而家嘅人唔容易睇得明白，所以用白话文重新嚟写。呢个小册子好重要嘅，家亲眷属喺病重嘅时候，一定要叫每一个家人都要去读，都要明白点样嚟送终。如理如法咁送终，真正系帮助佢嘅。世俗里面送终嘅方式问题好多噶，我哋读呢个经，自己再细细去思维，谂一谂，佛讲嘅有道理，仲系世俗做嘅有道理。要平心静气，好冷静咁去思维，呢个里头得失利害关系太大啦。一堕三途时间系论劫嚟计嘅，经上常讲嘅无量劫啊，几可怕。如果我哋对家亲眷属爱护，点能够忍心俾佢堕三途呢？即使佢做作恶业，我哋亦想尽方法俾佢从三途里面早一日出嚟超生啊嘛。点能忍心叫佢堕恶道啊？下面讲，何况临命中人，在生未曾有小善根，各具本业，自受恶趣，何忍眷属更为增业。何况这个临命中的人，在生前他做的善少啊，一生的造作恶多善少，恶的力量强，善根的力量薄弱，就是各具本业，自受恶趣。我们在也是人间，现在看到的是这个人身，仔细再一观察，他是不是个人呢？中国古书《左传》里面讲的，人气上则妖轻，
这个意思怎样讲呢？人要是把人道失去了，这个身是妖魔鬼怪，不是人啊。上是什么呢？上就是五戒，儒家讲的上仁义礼智信，这个仁不仁不义，不讲礼不讲信用，这个人就是妖魔鬼怪了，不是人啊。现在是似一个人，是这么一个样子的，死了以后就入三途了。这里讲各具本业，自受恶趣，怎能够忍心家亲眷属纵做这些恶业呢？给他去承受呢？这个是大错特错的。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就讲到这里。